在食物的保存方面，我们知道那个有时候像根茎类的地瓜跟马铃薯，它放久会长芽，那长芽是说就是有毒素产生不能吃吗？一般我们都知道说像马铃薯长芽是肯定不能吃的，所以其实大家可以给一个概念，就是像长芽出来像地瓜，他常常人家问说地瓜可不可以吃，像地瓜叶我们有吃、地瓜叶对不 对, 对，所以地瓜长叶子这个我们确定它是无毒的、目前的科学来说它是无毒的、那像马铃薯我们就没有人在吃马铃薯叶嘛、所以马铃薯只要一旦发芽它就会产生化学性的这种茄碱的这种东西，而且它是、它的发芽的范围还有它整个皮都会有茄碱，那这个加热的时候也无法把它破坏掉，所以你吃进去就会有毒素、所以像马铃薯发芽是肯定都要丢掉的，所以哦，就整颗要丢掉。那像对，那像地瓜发芽的话，其实是它的甜度下降而已。那你会感觉吃起来它的纤维比较粗，是比较不好吃。那事实上它并没有产生毒素。那还有一些水果类，它如果烂掉，表皮像一些很比较偏甜好吃的果实，像木瓜哈，它表皮如果已经烂掉了，或者是苹果已经有烂掉，是。爸爸妈妈都会把挖出然后切片再给小孩子吃，对，那 OK 吗？其实像很多水果、特别是像水蜜桃高价的啦、草莓这种高价的水果、很多人都舍不得丢，对，但是我真的很建议说这些长霉的当然就是长霉就把它丢弃是最安全的，整颗对就把它丢弃是最安全的，比如说你草莓你也很难把草莓切一半吧，对，好像这种就丢弃、那如果因为常常也会有民众问我说可是我不想丢，因为我整箱的木瓜都烂掉了、就是都有一些长霉的点状长霉现象，那假设你真的舍不得丢，那我还是可以教一个方法，就是长霉的那一个部分呢做一半就是全部的切除，比如说木瓜啊，它在一个地方长霉的话、你就至少把那整个范围把它切掉，这个是比较节俭的方式，当然我还是比较建议说如果长霉你就把它丢掉了，是什么原理吗？是它菌丝，其实它的那个霉菌的菌丝我们都知道很多暴露在空气的霉菌都有毒素、尤其最严重的是黄曲毒素、那这个毒素呢 它这个霉菌会长菌丝、它会在水果的表面扩张之外它也会往下扎根、它的菌丝会往下扎根，看不到吗？看、其实是看得到、所以我们常常会看到面包啦或者是 水果它会有 黑色的霉菌啦、或是那个绿色啦蓝色都有、它就会往下扎，当然你是看得到，但是如果更细的一些菌丝、我们的肉也确实是看不到、大量的你看得到、少量的你是看不到的，所以米如果放到也是一抓起来米变一串米那个有点菌丝那个就肯定整个要丢掉，那个 整个要丢掉、像一些谷类的食品呢，在我们台湾这种海岛型气候比较潮湿、我们是很容易有霉菌污染的、像我们国人常喝的咖啡啦、中草药啦，还有一些豆类啦、谷类啦，这些都非常非常的容易长霉菌。老师，你是说它的一粒一粒在长霉，还是喝的那个那一杯在长霉？都有可能发生。假设哈，假设比如说今天这个咖啡豆，它已经长霉了，那咖啡豆是黑色的、你也看不出来它里面是什么颜色的霉菌铺在上面，对，除非是到你闻出它有那种所谓的霉味、臭铺的味道的时候呢，那个是已经大量了，那可是它微量生长的时候，这个味道还是会被咖啡的味道给盖住，所以你还是没有办法发现，那它还是有微量的这个。霉菌在里面被我们吃下去，那霉菌吃下去会怎么样？但霉菌吃下去就是大部分都是会产生肝跟肾的毒性，就要看你今天这个霉菌在上面长的是什么毒素。是，对。那坚果类没有吃完，像是瓜子哈，对，还有一些坚果，那没有吃完就冰冰箱是 OK 的吗？其实像坚果类的这种食材啦，我们都是一般我们食品工业都是把它干燥。把它那水分含量降得很低的时候，其实细菌跟霉菌就比较不容易生长。那放在冰箱一样是可以抑制霉菌生长，但是不是绝对完全的抑制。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说，你今天把一个面包放在冰箱，你给它放十天，你会发现这个面包上面还是有霉菌产生的。它只是生长速度变慢，不代表它完全停止。在冷冻，它就会有完全停止的机会，可是在4°C下它还是缓慢的在生长。像这个平板呢，
就是充满了霉菌。霉菌。对，这个是以空气落菌而已啊，就是一个平板，那我们把它放在空气底下，放个半小时，半小时左右呢，我们就把它盖起来，然后把它培养出来。你看它这个空气里面的落菌就这么多，所以我们的这种海岛型气候本身空气里面就存在着非常多的霉菌啊、细菌啊这些微生物。盖盖子吧。对，食物盖盖子相对安全性比较高。像如果我手没有洗手，我就去拿食物来吃的时候，我把我的手摸在这上面的时候，经过培养的时候，这个我手上面长出这么多细菌，所以这告诉我们说，我们手呢有很多细菌，所以你今天要用手去拿取食物的时候，一定要用肥皂洗手。像我们很喜欢小确幸哈，手摇饮料就喝一两口，但里面已经有唾液了，摆在室温一样就很快有细菌。对，这个是我们喝过的话，一定会比今天整个没有喝的危险性还要高，因为我们喝饮料的时候，我们难免口水还是会有一点点回吐的作用。那因为我们嘴巴里面会有很多细菌，哦，这样子。对，所以这个细菌就会等于有点像是，在我们微生物来说就叫植菌，就把细菌呢种植在这个饮料里面了，哦，所以它就会开始生长。是，那放到冰箱如果没有放足，冷度也是会。对，那如果假设你今天可能喝了这个饮料呢，哎，你已经确定你在一小时内没有喝完的话，那你当然就快点把它送到冰箱里面放着，它的危险性就降低了，因为在低温下细菌的生长速度是减慢很多，不是完全停止，但是它的生长速度可能是原来比如说这种夏天好了，30°C的气温的话，跟4°C来比的话，它的微生物的这个生长速度是至少降低1/20左右。对，所以它就不太会生长。常常在工作的时候，那饮料手摇饮或者是咖啡一来后就摆一天，有时候没喝完，然后从早上喝到下午，那像细菌就开始滋生了吗？对，真的。假设因为这个会怎么样吗？细菌的产生哈有几个重点，嗯，好，我归纳个5点，其实就是我们以饮料来说哈，就是起始菌量。起始菌量就是一开始这一杯饮料到底带有多少细菌。嗯，比如说今天这个饮料的这个业者呢，它里面的水源它的冰块不干净，它刚你倒下去的时候呢，这个饮料本身的含菌量非常高，那你不论你是马上喝还是4小时之后喝，你还是会肚子痛，还是会腹泻，因为它的起始菌量就有可能很高。是，对，那我就买热饮料嘛。对，那相对的热饮料就相对又比冰品还要安全很多，嗯，所以我们每年的夏天的时候，我们的卫生福利部都会去做一些冰品的检验，嗯，道理就在这里，嗯，就是因为冰块里面的生菌含量也很容易受到这种水源的污染，或者是它在冰冻的过程的污染，或者是它在切块的中间的这些污染等等，嗯，都会发生，嗯。那第二个重点就是温度，嗯，夏天跟冬天来说，也许你在夏天放个3小时，这个细菌生长就很高，嗯，可是在冬天它温度像降到14°C 以下，嗯，其实细菌的生长速度是大幅的被抑制住。是，对，所以它生长速度就变慢。然后再来就是时间的问题，刚刚说放1小时跟放8小时，那肯定含菌量是8小时就是好几倍，嗯，好几百倍，嗯。那再来就是菌种，嗯，倒霉一点的人他就吃到的是毒素很强的微生物。在马来西亚有19岁少女网络分享，妈妈因为长期吃隔夜的剩菜剩饭得了胃癌，体重在一年内从60公斤往下跌到只剩下28公斤，最后病逝。在大陆的江苏也有类似案例，江苏扬州市一家3口在一年内相继被诊断出罹患胃癌或肠癌。浙江大学针对剩菜做实验，发现红烧肉做好放进冰箱冰4个小时，亚硝酸盐会超过大陆每公斤不能超过3毫克的标准。如果是炒青菜更惊人，18个小时后和6小时的检测相比，亚硝酸盐竟然飙破443%。红烧鲫鱼、韭菜、炒蛋的亚硝酸盐含量也都增加，被视为是得胃癌或肠癌的关键，但台湾医生有不同看法。隔夜菜应该说了，最大隐忧是担心微生污染，吃了后会那个吃坏肚子了。隔夜菜跟癌症，我想没有关系，没有直接关系。我们的这个农民通常都会用所谓的氮肥，嗯，氮肥下去施肥，对这些蔬菜这施肥。
那我们有发现说这个煮菜的时候就会产生大量的这个硝酸盐化合物、那这个硝酸盐化合物在菜类是非常高的、那但是呢其实国人也不用太惊慌，因为硝酸盐类的这种化合物呢，我们吃下肚的时候其实我们身体很快就会把它代谢掉，所以只要多喝水就好了。在叶菜类里面比肉类还要多哦。对，所以那比较怕的是一些亚硝酸胺类化合物，这是一个二次代谢物，就是说这个硝酸盐类经过可能细菌啊或是一些化学反应的时候会产生亚硝酸胺、那这个亚硝酸胺呢，这是目前 FDA 公认它是致癌物质没有错。对，可是在这个致癌物质上，我们发现呢这个亚硝酸胺其实在肉类在菜类里面它的含量还是微乎其微，虽然有产生，但是没有我们想的那么恐怖。蔬菜类的话、其实我们还是一样当餐把它吃完是最好的、能够不冰就不要冰，能够把它吃下肚就把它吃下去。好，今天在过年期间真的很开心问到林文馨教授，告诉大家很多保存食物跟怎么样吃的安全的问题，希望对你有受用，我们下次见咯，拜拜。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